为什么北方这么冷啊？ Hello， 大家好，我是一鸣。在视频的开始之前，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大家知道液体流沙这个东西吗？对，我们之前有做过这个东西，但是那次我们并没有把这个东西做成功。直到前一天，有个小伙伴给我发了一个视频，就这个。这是一个医学器材，它的作用就是用来治疗大面积烧伤的患者的。但是我们再看看下面的评论，大家应该可以看到，像我这种平常人的话，如果有一天真的大面积烧伤的话，我根本就没办法去享受这个船的。所以我就觉得好现实啊。不过抛开现实问题，就单单看这个船的话，我觉得应该挺好玩的。于是我的大脑袋里面就萌生出了一个想法，我们能不能在家里面尝试着来做一个这样的液体流沙船？说干就干。首先大家应该都知道一个原理，就是如果我们把沙子放到一个容器里面，并且往这个容器里面注入空气的话，这里面的沙子就会像水一样沸腾起来。但是有一个问题，这么一点点沙子的话，需要一点点空气就可以把它们吹起来。可是我们这次要做的是一整张船，300斤的沙子，这一堆全是细沙。想要让这么多沙子动起来的话，我们就必须要很多很多的空气。所以我要去搞来了5个氧气瓶。哇，我跟你们说，为了搞到这些东西，真的跑了好多地方。不过一些比较重要的材料也算是准备完毕了。接下来我们需要一个线。这样子的一个小小的容器，把我们的沙子装到这个容器里面，再用氧气瓶往这个沙子里面注入氧气，它们就会像水一样全部沸腾起来。至于我们这个容器，我已经准备好了。哈，你们觉得我们这个仙子做的怎么样？是不是跟这个纸上的长得一模一样？我们这个仙子在视频里面可能看着不是很大，但是你坐进来这里面之后还挺大的，躺在这里面刚刚好，像睡在床上一样，不过就是有点奇怪。好像棺材里面。 OK， 来到最后一步，大家应该都知道，如果直接用一根管子往沙子里面注入空气的话，它就会像这样子直接喷出来。所以我们必须要解决这个问题，让它均匀的往沙子里面注入空气。所以我打算用水管铺满这个盒子的底部，再往水管上面装很多小孔，让我们的氧气像花洒一样慢慢的注入沙子里面。现在我们就开始动手吧。I've got an itch I can't scratch, I'm missing a piece that completes a whole part of me, an open wound scar to see. Everybody come here, gather round, welcome to the freak show, the best in town. What the hell's wrong with me? I don't get along with anybody, honestly. I've been living in my... Hello, 各位朋友们，早上好。我们忙活了一个晚上，把我们这个设备给完善了一下，技术上面的东西都已经完成了。接下来就是我们需要把这一堆沙子全部倒进这个仙子里面。好重啊。Okay. Make a punk bitch by the curve, American history X, burning churches to the dirt, walk up. 完了，我们明明准备了这么多袋沙子，但是完全没有把我们这个盒子填满。你们现在可能会问，不就是一些沙子吗？去再搞一些就行了。但是你们不知道是，这些沙子它其实是从遥远的撒哈拉沙漠搞来的。你们信吗？好了，办法总是有的。我这里有一些之前用来除雪用的工业盐，如果是这个东西的话，就跟沙子差不多。但是对吧？OK， 现在就看得舒服一点了。接下来就是我们见证奇迹的时候了。当然，这也是我最担心的一个地方，要做了这么久，失败就完了。完了，一点反应都没有。我操！我走，快！完了！我知道原因了，自己在漏风。我就知道怎么可能会这么一帆风顺。正常来说，一个气瓶就能把全部的沙子吹动。后面我们不断寻找问题，我们有试过往这下面的水管用电钻装更多的孔，也试过把里面的沙子全部搞出来，但是最后才发现最大的问题居然是这气瓶的气压不够。我现在心情好复杂。理论上来说，我们这个东西是成功的，但是你自己实际操作起来之后，你会发现，哇，好难啊！你要解决很多问题，你要不断去重复的去尝试，哪怕是你所有流程都做得非常完美，就那么一点的小细节没做好，就失败了。当然，失败可以无数次，但是成功一次就好。我们再来试一试。没气了，那这回没气啊？哇，这个气罐气不足哎！哇，我们耗了这么久时间，只快乐了一分钟。
花费了巨大的精力啊，动起来，但是没有完全动起来。我怀疑我被坑了，这么多气瓶，一分钟都没到就没气了。如果我们能解决这个一直往沙子里面充气这个问题，并且能吹起来一个泳池那么大的地方的话，那是不是直接可以变成一个游乐设施，或者是用这个原理创造出更加厉害的东西？不过这种伟大事情还是要靠你们这些祖国未来的花朵好好读书来实现啦。好嘞，本期视频差不多就结束了。如果你喜欢视频，不要忘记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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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拜。我房子塌了。Hello， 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一鸣。首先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与点赞。看一下上期你们给我的挑战是什么？当二十四小时盲人，二十四小时待在床上。你们为什么能把睡觉说得这么清清楚楚？对于这两个挑战，我只要睡觉就可以度过了。所以呢，我看了一下你们之前的挑战，我发现你们挺喜欢那个房子的，是因为大家都想要有一套属于自己的房子吗？也对，我一年的工资在北上广，买个厕所都不够，所以我想用一次性纸杯来做一个属于自己的家。我们把这些一次性纸杯用电胶签先这样子把它们连在一起，把它们做成一个房子。房子做出来之后，我会在里面生存二十四小时，并且不能踏出半步，当然也不能使用手机。在挑战开始之前，我们先把我们的房子做出来。Hello， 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在做这个房子的过程中，我们遇到了一点困难。这个电容胶我们没有买到，可是我们的房子只做了这么一点点。我们有尝试用胶布，但它们粘的都不是很牢靠。我们必须得想想办法把这个房子做出来，所以我决定把这个鸡仔融化。只要这个鸡仔融化，它就变成胶，然后我们就可以用这个胶把这些杯子粘住。我们继续吧。观众朋友们，说出来你们可能会不信，我们做这个房子做了一天，现在已经十二点了。中途我们真的是有想放弃的想法，因为做这个房子真的太累了。所以我在想，想用一套自己的房子怎么就这么难？真的房子就不说了，假的房子怎么也这么难得到？但是经过我们不懈的努力坚持，我们的房子还是做好了。觉得怎么样？还行吗？觉得还行的话，扣个一，鼓励一下。外面有点凉，我带你们进来屋子里面。完蛋，这个房子有点矮，这个天花板塌下来了。不过在这里面睡觉还是很 OK 的，我能够很好的躺下来，然后也可以随意的活动。因为这次二十四小时挑战，我也是不用手机，但是我又不想那么无聊的度过，所以呢，我准备了一个遥控车，还有一些作业。本来这些作业是给你们做那个二十四小时写作业的挑战，但是我发现太简单了，所以我就打算在我无聊的时候，我可以用来写一下。这些是我的食物、我的水，还有一些文件。一切准备就绪，我们现在可以开始我们的二十四小时挑战了。现在是晚上12:50，虽然说现在挺晚了，但是我还是不困，所以我打算先。看一下这份文件再睡。看得我头昏眼花，要不我们睡觉吧。晚安。啊，我房子塌了。啊，我不知道是因为风还是我自己的原因，完全塌掉了。我的天哪，崩溃！现在我的心情很复杂，我不知道是继续录下去还是直接放弃。如果放弃的话，我们今天搭了一天的房子就白费了。有什么大不了的？不就是房子塌下来吗？就是天塌下来，有一鸣顶着，所以我们继续吧。我想了个办法，有什么困难是睡觉不能解决的呢？晚安，长官。彻底塌了，原本以为重新把它们立起来就好了，但是我发现这完全已经变成一堆废品了。但是就算这样子，我也不会选择放弃我挑战。我可以选择的只有面对现实，我可以选择很开心的去面对，或者很难过的去面对。Holy gay！ 现在是2:46，距离我们挑战结束还有10个小时。这十个小时里面，我只要玩一下玩具车，很容易就能度过了。哎。这个车子放在地上不能跑，但是拿起来又能跑。我被坑了，虽然这个遥控车玩不了，但是我们还准备了作业啊，我们可以写作业来打发时间。Hello， 观众朋友们，晚上好。随着时间的推移，我现在越来越无聊了，我感觉我就像一个傻子一样坐在这里。啊，我的脚好冷啊，我的脚好难受，因为我的脚一直暴露在外面。今天晚上比昨天晚上还冷，再坚持一下很快就结束了。现在我的负面情绪不断的在充斥我的大脑，我慢慢的感觉我自己很无助。我现在真的很想踏出这个范围，然后玩我的手机。但是还有3个多小时我挑战就结束了，我不想放弃。落魄街头就这种感觉吗？我在想《深刻的救赎》里面主人公被关禁闭到底是怎么度过的，这也太恐怖了吧。现在几点了？
12点了，距离我挑战结束还有50分钟、30分钟、10分钟、5分钟、8分钟、2分钟。终于可以自由活动了。虽然这次挑战我做了非常充分的准备，但我万万没有想到房子塌了。可能这就是人生吧，处处充满惊喜。最近你们这家伙一直想让我做24小时只穿女装的挑战，而且评论里面点赞还出奇的高。说实话，我内心是非常拒绝的，我真的不想再穿了，再穿我就成变态了。不过你们大家一直都有帮助我，每期视频都有帮我点赞，所以我才能有更多的成本去做视频。既然你们真的想看的话，我们赌一把好不好？如果说本期视频点赞能到10万，我就做24小时穿女装的挑战，并且是24小时之内穿10套。如果点不到的话也不能怪我了，在我预计范围之内是可以点到10万的，只要你们大家加油一点点就好了。那么好吧，观众朋友们，本期视频现在结束了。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不要忘记给我点赞、收藏、评论、转发、关注，我们下期再见。